严守秘密。玉秀一连3、4天病歪歪的，几乎去掉了半条命。她在等，可内衣干干净净的，没有任何解决了问题的痕迹，看起来还是不行。玉米正怀着孩子，慵懒得很，脾气却见长了，大事小事都吆喝玉秀。玉秀小心地伺候着玉米，身子软绵绵的，相当的不听使唤。玉米的脸上不是很好了，玉秀不敢让玉米看出来，玉米要是起了疑心，那个麻烦就大了，只能硬撑，脸上还弄出高高兴兴的样子，好几回都差点支不住了。好在玉秀还是相当顽强的，居然也挺过来了，只不过内衣上还是干干净净的，太惆怅人了。玉秀一天一天的熬日子，肚子终于起来了，就那么一点点，外人看不出，可玉秀自己是摸得出来的，很有名堂了。玉秀最担心的当然还是被人看出来，为了保险，刚刚进了10月，玉秀便把春秋衫早早套上了，还是厚着脸皮跟玉米讨过来的。衣服一上身，玉秀便走进了玉米的卧室，站在大镜子的面前，仔细认真地研究春秋衫的下摆。下摆有些翘，玉秀不放心了，自己和自己疑神疑鬼的。玉秀挺起胸脯，抓住下摆的2只脚，捏住了，往下拽，正面看了看，又转过身去，侧面看了看，放心了。然而手一松，下摆却又像生气的嘴巴撅了起来。为了对付这2个该死的下摆，玉秀一个人站在大镜子的面前，扭过来扭过去的，折腾了好半天。玉秀的手上突然停住了，她已经从大镜子的深处看见玉米了。玉米正站在堂屋里头，冷冷地打量镜子里的玉秀。玉秀在镜子里面专心致志，对自己挑挑拣拣的，显然是弄姿了，一定在勾引什么，挑逗什么，透出一股无中生有的浪荡气。玉米看了2眼，便把他的脑袋转过去了，想说他几句的，话到了嘴边又咽下去了。玉秀这丫头看起来是改不了了，上班才几天又作怪了。这条小母狗的尾巴就是不肯安安稳稳地遮住屁股，动不动就翘，一逮到机会就要冲着公狗的鼻子摇，都不管露出了什么。玉米对自己说，什么毛病都好改，水性杨花这个病改也难。玉秀一直严守着自己的秘密，没料到却让小唐发现了。这个女人的眼睛真是厉害，真是毒，真的是火眼金睛。那一天中午其实挺平常的，玉秀来到机关大院的公共厕所，蹲在那里小解。小唐进来了。小唐进来的相当突然，玉秀的嘴里正衔着裤带，说是裤带，其实就是一根布条子。看见了小唐，玉秀总要招呼一下，可玉秀终究有些慌乱，一定是过于热情了，话还没有出口，嘴里的裤带已经掉进粪坑了。小唐也蹲下来了，一起扯了几句闲话。起身的时候，小唐却把自己的裤带送给了玉秀。布条子不值2分钱，可到底是一份情分，所以玉秀谦让了一回，无意中却把小肚子裸露了出来。玉秀当然是高度警惕的，刚露出来，立即提了一口气，把腹部收住了。玉秀到底年轻，到底无知，自己都不知道自己的小肚子上有一道褐色的竖线，浅浅的自下而上，一直拉到玉秀的肚脐眼。玉秀哪里能知道这一道褐色的竖线意味着什么？小唐可是过来的人了，吃了一惊，一下子看清了玉秀体内的所有隐秘。
小唐立即朝玉秀的脸上看了一眼，虽说极其迅速，却带上了研究和挖掘的性质。有把握了，4个月左右了，看起来还是个男胎。小唐肚子里一阵冷笑，心里说：玉秀，恭喜你了。小唐斜着眼睛责怪玉秀说：怎么不来做了？嘴上倒甜，一天到晚阿姨阿姨的，我看你的眼里早就没我这个阿姨了。玉秀一直陪着笑，系好裤子，一同和小唐离开了厕所，说了好多的客套话。玉秀想，自己老是躲着小唐，还是小心眼了，人家可能都把那件事忘了，还是拿自己当朋友的。玉秀再一次来到会计室，是一个中午。小唐要做账，在机关食堂里吃过中饭，遇见了玉秀，顺便把玉秀叫过来了。玉秀乏得厉害，想睡个午觉的，但是小唐这样热情，还是过去吧。玉秀坐在小唐的对面，吃着水果糖。小唐10几分钟就把手上的活计做完了，他们又开始聊天了，口气还是和过去一样，丝毫看不出有过什么疙瘩。虽说有点困，玉秀还是很开心了。小唐还是和过去一样，对玉秀蛮关心的。话说得好好的，小唐突然不说话了，沉默了好大一会儿。小唐认认真真地说：玉秀，看起来我们还是不知心，你没有拿我当朋友。小唐的话太突兀了，玉秀得不到要领，一时摸不着头绪，不停地冲着小唐眨巴眼睛。小唐却干脆单刀直入，提醒玉秀了。小唐说：玉秀，你要是有什么难处，不该瞒着我。你想想，我不帮你，谁帮你？你不让我帮，我帮谁？小唐说这句话的时候，目光已经沿着玉秀的胸部往下面去了。玉秀的心口一阵狂跳，肚子上啦的一声，好像都被小唐的目光拉开了一道口子，秘密像肠子一样淌了出来，脸上当即失去了颜色。小唐悄悄掩上门，做好了秘密交谈的所有预备。重新回到座位的时候，玉秀早已待在座位上了，再也不敢看小唐的眼睛了。小唐来到玉秀的身后，双手搁在了玉秀的肩膀上，轻轻抚摸了2下。玉秀的心头一热，转过身，一把抱住了小唐的腰。小唐的心里有底了，轻声问：谁的？玉秀扬起脸，张大了嘴巴，一个劲地摇头，却不敢哭出声来，就那么张大了嘴巴，前所未有的丑。小唐都有些可怜他了，俯下上身，对着玉秀的耳朵说：谁的？玉秀只顾了哭，鼻涕拉得多长，哭得都快岔气了。小唐的眼睛也红了。玉秀拉起小唐的手，已经是上气不接下气了，哀求说：姨，帮帮我。小唐自己擦了一把泪，又替玉秀擦了一把泪，小声说：谁的？玉秀说：姨，求求你，你帮帮我。